我这人没想法，你即便农村人讲究一点。容易扯一些根。他不是，你即便警察掏车，他讲究一点，哦，咱都连一挂车都不值。真的农村人才讲究这个东西。天天来一个取消。Надо было фотоаппаратный место, куда меня фотографировал. Это вот меня там. А это на этом тебе. 拿相机其实是浪费空间。讲出来了。我师傅好像不是那么雾的，看着比刚才透了。需要前段时间不是去山里嘛，然后这会儿雾之后，等到再过10天半月秋高气爽的时候，肯定就是说，天是蓝的。对，就是你说那种特透的那种。下山吧，回家吧。行了，几天？4天吧。4点20。40分钟下去应该有难度。主要天没天气下雨了。对的。
这个，那就在下面就可以停下来吧。那么至于这个文武官呢？